听风的人含着泪在流，是挽手难解千百愁。如果爱坠落失去了方向，渴望有一双翅膀。如果现实残酷中变了样，谁的宿命在流浪？如果有些人终究要遗忘，即使遗憾来收场。如果有些梦空对了月光，我愿能穿越那道墙。时间不会回头，若爱不能白头，往事又有句何须再回首。人生一世不懂，为谁在停留？白发的痴人在等候。人生几度良久，怎堪相思相守？拼命转身的人总先回首。叶落听风的人含着泪在流，是挽手难解千百愁。失去了方向，渴望有一双翅膀。如果现实残酷中变了样，谁的宿命在流浪？如果有些人终究要遗忘，即使遗憾来收场。如果有些梦空对了月光，我愿能穿越那道墙。在等候，人生几度良久，怎堪相思相守？拼命转身的人总先回首。叶落听风的人含着泪在流，是挽手难解千百愁。听风的人含着泪在流，是挽手难解千百愁。如果爱坠落失去了方向，渴望有一双翅膀。如果现实残酷中变了样，谁的宿命在流浪？如果有些人终究要遗忘，即使遗憾来收场。如果有些梦空对了月光，我愿能穿越那道墙。时间不会回头，若爱不能白头，往事又有句何须再回首？人生一世不懂，为谁在停留？白发的痴人在等候。人生几度良久，怎堪相思相守？拼命转身的人总先回首。叶落听风的人含着泪在流，是挽手难解千百愁。失去了方向，渴望有一双翅膀。如果现实残酷中变了样，谁的宿命在流浪？如果有些人终究要遗忘，即使遗憾来收场。如果有些梦空对了月光，我愿能穿越那道墙。时间不会回头，若爱不能白头，往事又有句何须再回首？人生一世不懂，为谁在停留？
唐的名师团，名师教你跳。大家好，我是菲儿。我今天呢给大家带来的这支舞呢，名字叫吃人，动作呢一共有3个部分。好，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学习吧。好，首先 A 组动作一共呢是4个8拍，左起并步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我们踏左脚的时候，左手向你的右前方打出去。好，收脚的时候收手，重心压低。3、4。好，5的时候开始左起顶胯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个动作大家看一下，我们顶胯的时候是向上给的一个发力。好，慢的收5、6、7、8的时候就不用收回了，手臂是从上面，掌心朝外，慢慢的滑下来，手臂与你的身体同宽就可以了。好，第2个8拍的动作，2、2、3、4，左右并步，手向前抓，收回。好，5的时候开始左起下右胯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我们的手的从你的身后打开，慢慢托起来，掌心向上。好，第3个8拍向左边起胯并步走，3、2、3、4，手臂是交叉打开，交叉打开。好，5的时候转身，手臂向上打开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4个8拍左起并步，4、2、3、4。向左的时候，右手扶你的左胯；向右的时候，左手扶你的右胯。好，5的时候是一个绕圆胯，5、6、7、8。手臂从你的身前交叉打开。好，我们的胯呢是从左后右收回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 A 组的动作。2遍结束以后呢，有一个顶胸的间奏的部分，1、2，一共是2个顶胸的动作，向前顶收回，再来一个向前顶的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呢就是 A 组的动作。接下来是我们 B 组的动作，也是4个8拍，左起向前爵士步，1、2。好，我们出左脚的时候，右手向右边，拳头打出去，然后出右脚的时候，左手向左边打出去。好，3的时候把左脚收回到你的左边，胸向后。好，同时我们的左手在你的身体一侧控制着不动，然后右手的话向里，胸向后3。好，4的时候挺胸。好，5的时候是一个左起并步，5、6、7、8，手是从身前推回来，推回来。好，第2个8拍，2、2、3、4。5的时候左脚起向前，5、6。好，手向前指。好，7的时候开始一个绕胯，7、8。同时我们的手是从你的头顶绕了个圆收回来，胯的话呢是从身后后绕胯，2拍的动作，7、8。好，第3个8拍，左脚起向后之字形走，3、2。同时我们的右肩向前绕，我们的手臂也是从你的肩头戳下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动作，3、2。好，3、4的时候换右腿向后，3、4。好，5、6、7、8呢是一个下右胯，5、6、7、8。手从上面慢慢的滑下来就可以了。好，第4个8拍，4、2、3、4。5的时候跨左脚，5、6、7、8，一个 pose 的动作。好，我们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大家看一下，跨左脚可以比你的肩膀稍宽一点，右腿的膝盖向内扣，手我们手掌朝前，5指张开向上打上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这个 B 组的2遍结束以后呢，还有一个间奏部分，也是一个顶胸的一共是4拍的动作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 B 组的动作，一共是4个8拍。接下来是我们 C 组的动作，也是4个8拍，左脚起向前爵士步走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5的时候开始左顶胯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2个8拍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3个8拍向左边走，3、2、3、4。5的时候跨右脚向右下右胯，5、6、7、8。我们左手打起来。好，第4个8拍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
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第3组的动作，一共呢也是4个8拍。好，我们所有的动作讲解呢就是这么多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完整的口令分解。好，首先是 A 组的动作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 B 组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C 组，1、2、3、4、5打6、7打8，2、2、3、4、5打6、7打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我们的所有的动作讲解呢，一共呢就是这么多。好，谢谢大家。